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新房间。其实也不算是新房间，就是重新翻修的房间。前两天我终于搬回我爸家了，看起来还很空旷，因为我还有一些家具都还没有到，所以还很空。等我东西都到了，完全都布置好之后，我就会拍 room tour， 所以不要着急，我会拍的。那今天的这个影片就是要跟你们分享这个妆。这个妆是以布雪的《庞巴杜夫人》这幅画为灵感画的妆。庞巴杜夫人是路易十五，法国的国王路易十五的情妇。我会知道庞巴杜夫人也是说来话长，因为我本来就很喜欢欧洲的历史，然后我前一阵子看了《凡尔赛》这幅美剧，是美剧吗？我不知道是哪一国，反正就是欧美剧。然后凡尔赛是在讲路易十四的故事，但是我只要对一个角色有兴趣，我就会去疯狂 Google 他的事迹啊、历史。然后 Google 完路易十四之后，我又去 Google 路易十五，然后就知道了，哎，他有这个情妇叫做庞巴杜夫人。然后我又去 Google 了庞巴杜夫人，想看他长怎样，然后就出现了这幅画。我很喜欢这幅画的整个配色色调，就是我很喜欢那种金金黄黄的实实的颜色。然后我很喜欢他身上穿这件蓝绿色的衣服。我最喜欢蓝绿色的，反正就是整幅画的那个色调都是我很爱的颜色，所以今天我就是以这整个配色为灵感画出了这个眼妆。那如果你想知道这个妆是怎么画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